根据武登会员等禅宗史籍记载，五祖前世原是一位种树的老人，住在破头山中。当时四祖道信祖师来到破头山弘法时，种树的老人问四祖道信说，我可以跟住您修行吗？四祖看了一眼种树的老人，非常遗憾地告诉他，你年纪太大了，就算真能领悟禅法，又能继续弘法多久呢？如果你能重新投胎，我应该还可以等你回来。种树的老人听完四祖这一番话，转身就离开了。老人来到河边，正好有一位少女蹲在河边洗衣服。种树的老人上前问询，并询问少女说，我可以在你这里寄宿吗？少女听后以为是来了请求住宿的，就回答说，我家里还有父亲和兄长，你可以去我家里求他们。种树的老人却说，只有你同意我，我才敢前去啊。少女听了似懂非懂，只好点了点头，但是种树的老人却拄住木杖转身就离开了。奇怪的是，那个少女回到家里不久却怀孕了，父母认为她有伤风化，对她极为厌恶，把她赶出家门。少女开始遇着无依无靠四处流浪的生活，有时候当零工，有时乞讨，辛苦地过了几个月，少女终于生下这个不明不白的孩子。她自己也觉得非常晦气，就偷偷把孩子扔进一条小溪里。但到了第二天，少女再去一看，大吃一惊，原来小孩还在小溪中，而且还溺水向上游飘去，小身子细嫩好看，精气十足，于是情不自禁地把小孩抱了回来。少女暗下决心，不管今后受多大的屈辱，一定要把孩子抚养成人。自那以后，少女带着孩子沿村行乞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村里人都称这孩子为无姓儿。有一天，道信祖师为了弘法而路过一个小镇时，被一个小孩拉住缠衣不放，要求道信祖师渡他出家。道信祖师摸摸他的头说，你年纪太小了，怎么能出家呢？小孩却宛如大人的口气，质问道信祖师说，师父，过去你嫌我太老不收我，现在又嫌我太小又不收我，究竟什么时候才肯渡我出家呢？道信祖师一听忽有感悟，赶忙问他，你姓什么？小孩答道，我是有姓，但却不是普通的姓。四祖又问，既然不是普通的姓，那到底是什么姓？小孩答道，那是佛姓。四祖又问，你难道真没有姓吗？小孩答道，因为性空，所以无姓。四祖听了心里非常高兴，知道这孩子是转世来修道的，就找到了孩子母亲，请他答应让这孩子出家。孩子母亲想起这孩子神奇的身世，以及发生在他身上的许多奇怪的事情，知道这一切都是前世的因缘，于是痛快地答应了四祖的请求，把孩子交给四祖做弟子。四祖就给他起了法号叫弘忍。弘忍祖师出家之后就住在双峰山，奉侍四祖。弘忍祖师由于少年困苦的经历，性格比较内向，沉默寡言，其他同门师兄弟经常欺负他，他都泰然处之，白天做着各种杂活，晚上静心打坐，通宵达旦，精进修行，经年累月，毫不懈怠，渐渐地取得同门中师兄弟的敬重。四祖也经常亲自开示，不断随机考验，使他的道行快速成长。有一天因缘成熟，四祖就把禅宗法衣传给了弘忍祖师，弘忍祖师就成为禅宗第五祖。在交付法衣时，四祖还把自己的门下弟子及佛寺全部托付给弘忍祖师。当五祖接任衣钵方丈时，其母一年老，就来到五祖的佛寺，想要依靠儿子安享中年。照理五祖应该孝心奉养才是，但五祖并不念其母亲为了他不明不白的身世而受尽一切的耻辱，痛苦了一生，竟然要求他的母亲在寺内每天要做多少工作，念多少佛号，否则就不收留他。
其母只能依照五祖的要求，在寺内做苦工、念佛。五祖只把母亲当作一般人，并没有特别的看待。如此经过几年后，其母就气绝往生。而五祖听到母亲往生的讯息，不但一点都没有悲伤，只简单的用草席裹身，并且拖着走，拖过18个门槛后，就直接把他火化了。大家看到五祖的行为，纷纷批评五祖对母亲不孝，太过残忍。五祖的弟子们一个个收拾行李，决定要离开寺庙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五祖母亲的灵魂突然现身，告诉五祖的弟子们说，你们千万不要误会自己的师父，我的前世是五祖的妻子，因为阻挡五祖修行，罪业很深重，五祖是为了救我才对我如此。他拖着我的尸体经过了18个门槛，让我逃离18层地狱的痛苦。他这么做完全是为了帮我消除业障。五祖的徒弟听完这些话，才了解五祖救母亲的苦心，于是才又继续留下来修行。原来五祖的前世就是种树的老人，他曾经娶了一个妻子，他的妻子千方百计阻挡五祖出家求道，一直到妻子往生后，五祖才开始寻找能渡他修行的名师。当找到四祖的时候，却已经70几岁了。四祖嫌他年纪太大，不接受他，五祖因此投河自尽，转头生在一个少女的肚子。这位少女就是种树老人的太太，这一世变成了五祖的母亲。以上已经介绍了五位祖师的故事，接下去我们再介绍六祖慧能祖师的故事。